天晚上由谁导读啊？帮同呃，学今天后学导读哦，可以开始了。好，OK，好。嗯各位讲师领任，各位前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前先把麦克风关闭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枉众生，自招拔舌杀尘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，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了真诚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斋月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，六般神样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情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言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，了古神清风自高，冒足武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口称平，实则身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，令故应机终不利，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打火烧天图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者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东一通，说一通，定慧圆明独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铲堂堂，假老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呻吟幽睡长风下，悠游静坐野生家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绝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，有如仰见色虚空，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，真是无为实相本，一超直入来历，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，
江月照，春风吹，踊跃清宵何所为？投信借诸新地印，步入银霞体上衣。降龙波结虎旗，两窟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誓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入求真无断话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若达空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既有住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降为止。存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空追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乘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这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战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禅藏然，密集之君无见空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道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古早曾经多觉修，不是等闲降狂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寺朝西寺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无敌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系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祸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请，有疑不须不觉，只须真逞人我。修行恐若断肠坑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纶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后来正顿觉虚行，多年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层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亦小孩，
空拳指上生死解，直指为月往施公。分尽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载。机逢王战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挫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施犯众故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顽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为魔大士顿除疑，有如恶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狠杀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文武岁生未足愁，一句了认然识超拔。老母娘天上帝是否存在天古人认为天是有情感能思想的存在者。孔子说过，亦无佛，大皆杀戒海中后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续策？大象不游鱼兔尽，大物不拘鱼小节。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黄桃溪。天真收元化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嗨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屏东。南北两旗连中续，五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佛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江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钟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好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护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时空一空，再空三空，四空无
熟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李国瑞。姓氏邻离乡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圣慈昭格采纳，世所自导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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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